五指转身第2季终于迎来了 Part 2，而在前半的结局中，鲁迪和白妈妈希路菲春宵一刻，总算治好了困扰他许久的阳痿。鲁迪迫不及待跟自己的小弟们宣布了这个消息，猫耳娘知道这小子什么德行，吐槽全校女生都要危险了。殊不知鲁迪现在只对希路菲一心一意，还特意去请教了静香关于恋爱的话题，想知道女孩子和人交往会对对方抱有什么期待。静香对这些不感兴趣，让鲁迪有闲空赶紧去干活。其实他是被戳到了伤心事，他也有一个喜欢的人，却在和对方吵了一架后至今再也没有见过。鲁迪想起来静香说过，他就是吵架吵到一半的时候被召唤过来的。意识到自己说错了话，鲁迪立马闭嘴，然后考虑起了接下来的打算。阳痿已经治好，自然是要去跟家人团聚了，当然他也没打算抛弃希路菲，他要和希路菲结婚，白头到老。等等，人家头发已经白了呀。鲁迪就跟朋友们打听了下结婚要做的准备，艾丽娜的小娇夫克里夫就让他先买个房，听说鲁迪要结婚了，还主动表示可以为他们送上祝词。于是第2天，鲁迪就跑去城里看房了，毕竟要给希路菲一个惊喜，只能由他自己来决定，要又大又好看，还得便宜。没想到还真有个合适的，是一座废弃了很久的大别墅。便宜的原因是里面一到晚上就会发出声响。第2天发现住民们都被杀死了，冒险者不接这种危险的除灵工作。不过这种事情对于鲁迪这个实力高强的魔法师自然不在话下，当即就带着小弟扎诺巴和克里夫准备来一场鬼屋冒险。结果一上来，扎诺巴就把大门给弄坏了。鲁迪看了看地图，决定先从1楼右手边开始检查一下所有房间，一旦发现敌人就用初级神机魔术攻击对方。但克里夫看起来有些害怕，连声音都是颤抖的。鲁迪没能及时发现这一点，甚至差点死在了这里。这个鬼屋究竟有何神通，竟然能让鲁迪都大为惊喜。他们从1楼检查到2楼都没有发现什么特殊的地方，就这样一直到了最顶层，啥也没找到。鲁迪便打算今晚在这里过夜，因为传说里都是晚上才会有动静。此时太阳已经快落山了，3个男人心里都有惦记的妹子。扎诺巴操心朱莉，克里夫操心艾丽娜，鲁迪操心希路菲。想到这里，他突然向2人宣布，等把这件事解决之后，自己就会结婚。好家伙，这是什么标准的 flag？ 到了晚上，房子里果然出现了异变，明明3人都在屋子里休息，下面的屋门却悄悄被打开了，脚步声逐渐上楼，并且靠近鲁迪他们所在的房间。守夜的克里夫听到动静，立刻叫醒鲁迪，并指了指门口。鲁迪拿起法杖走出去，克里夫和扎诺巴紧随其后，3人拿着蜡烛开始进行新一轮的搜查，却依旧什么都没有发现，只好又回到了原来的房间，打算装睡，等那东西主动出击。结果刚准备进房间，鲁迪就察觉到了不对劲儿，那东西并没有在房间里，而是房梁上。天花板上不知道什么时候少了块木板，边缘正有2只手正扒着，突然那手缩了回去，下一秒出现在鲁迪面前的就是一张大脸，那玩意儿跟个畸形种一样飞速爬了过来。鲁迪吓得瘫倒在地，下意识举起法杖放炮，却连对方的防都没破。眼看畸形种扑上来了，千钧一发之际，扎诺巴冲上来替师傅挡下了这一击。克里夫也赶紧对着畸形种释放净化魔法，但是一点用都没有，吓得立马缩回房间。好在鲁迪冷静了下来，打算放个大招，让扎诺巴躲到一边去。可这个徒弟却说什么也要拦住，同时用手紧紧地制住畸形种，直到他自己停下了动静。回到房间点上灯，鲁迪才看清，原来那个畸形种是个人偶啊！怪不得扎诺巴刚刚不想让鲁迪破坏掉它，这可是会动的人偶啊！如果能知道构造的话，就意味着他们也能做出来。那要是用硅胶之类的材料，岂不是可以这样那样？鲁迪和扎诺巴都难掩心中的激动。克里夫看不下去，吐槽了一句，直接被怪力少男扎诺巴给一把拎了起来。现在鬼屋的秘密已经被揭晓，晚上闹出动静的就是这自动人偶，说不定房子里还藏着其他的。鲁迪就喊扎诺巴和克里夫再去搜查房间，找找人偶原本躲在哪里，说不定还能搞到制作图呢。鲁迪已经迫不及待用硅胶做自动人偶了。很快他们就找到了一间之前没有去过的密室，里面有一个台座，旁边是一本书，看上面的示意图似乎记载着和人偶相关的东西。
看起来和魔导剧的魔法阵倒是有点相似。鲁迪推测宅邸的原主人应该在研究那具自动人偶，并让人偶担任守卫。后来主人大概是出什么意外去世了，而被杀的那些人大概率是被人偶认成了入侵者。现在基本可以确定人偶就这一个。鬼屋事情结束后，接下来就是搞装修了。他们先带着那间密室里的东西回到魔法学校去了。路上扎诺巴突然恳求鲁迪把自动人偶的研究全权交给自己负责，毕竟他魔力稀少，手也不灵巧，唯独对人偶感兴趣。看到弟子那么激动地恳求自己，鲁迪也颇为动容，终于还是松口同意了，只是提醒他要秘密研究，别被其他人发现了。之后的一段时间，鲁迪都在忙着房子的事情，一弄好就迫不及待找到希路飞，说要给他一个惊喜。希路飞似乎早就知道了，却还是做作地演出了非常欣喜的模样。不过在看到那栋房子之后，这份欣喜就不再是演出来的了。又大又漂亮的大别墅映入眼帘，房屋的颜色还是希路飞之前的发色，是鲁迪亲手改的。意识到自己有被这么认真的对待，希路飞全程都晕晕乎乎的，被鲁迪牵着手去参观这个属于他们的房子。最后来到2楼的一个房间，里面是鲁迪早已准备好的双人 king size 大床，可以在上面随意翻滚，这样鲁迪就能好好享用希路飞了。鲁迪向希路飞坦诚，虽然他之前说了要结婚，但是除了买房子以外，他也不知道该做些什么，希望之后的事情都能和希路飞一起讨论。希路飞却不好意思地摸了摸耳朵，表示只要鲁迪想要，无论生几个都行。鲁迪虽然现在就想生，但他们还有各自要做的事情。希路飞要继续担任艾丽尔公主的守卫，需要在这个国家再待2年左右。一提到这个，他就有些愧疚，明明鲁迪为他准备了这么漂亮的房子，他却没办法经常住在这里。鲁迪当然不会责怪希路飞，他爱他还来不及呢。情到深处又忍不住深情告白，请和我结婚。而希路飞只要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就行了。鲁迪也承诺希路飞自己绝不会再突然消失不见，然后2人一起倒在了那张大床上。鲁迪和希路飞终于要结婚了，房子整理好后，接下来自然就是喜闻乐见的婚宴了。他们打算把各自认识的人全部邀请来。本来鲁迪还想让父亲保罗他们也过来，但距离实在太远了，自己要结婚的信件送过去都不知道要多久以后了。除了这些人以外，鲁迪还邀请了静香，虽然并不觉得他会从那间研究室出来，最后确定最起码会有10多个人会来，2人便去街上准备采购一番。希路飞建议先给鲁迪买身新衣服，还是由他亲自挑的，据说是魔大陆拉奇鼠的皮毛制作而成，价值不菲，但比店员推荐的那2款好看多了。鲁迪也就在心里吐槽了一下价钱，实际还是准备爽快掏钱。没想到一报出名字，店员主动表示可以打折，因为这家店一直被陆克关照着，听到鲁迪跟陆克一个姓氏，自然是得便宜点。紧接着新婚小夫妻又买了别的必需品，毕竟是大喜事儿，鲁迪甚至还想买个大猪头。最后满载而归，回到了婚房，一起美美泡了个热水澡。今天花了太多钱，鲁迪手里的存款都有点见底了，开始考虑要不要去当冒险者再赚点，又担心万一不小心遇难咋办。那希路飞岂不是年纪轻轻就要成寡妇了？希路飞见状就安慰他，艾丽尔公主给他的薪水他都有好好存着呢，做饭他也还可以，简直就是一个完美新娘。当然鲁迪在希路飞心中一直是理想的丈夫。说完这句话后，希路飞就靠到了鲁迪怀里，还情不自禁亲了他一口，一个动作就让鲁迪的小兄弟当场起立，急吼吼的抱着希路飞就迅速冲上楼，把老婆扔到了床上，然后伸出了罪恶的双手。希路飞也只能露出无奈又期待的神情。2人奋战了好几天，终于到了婚宴这天，大部分受邀请的宾客都如约而至，没想到静香居然也来了，不枉费鲁迪特地研制出了薯片。现在还剩下巴迪冈迪没来了。艾丽娜告诉鲁迪，这种活了几千年的人没什么时间观念的，等他过来菜早就凉透了。于是婚宴就不等他了。面对着亲朋好友们，鲁迪难得紧张的说不出话来，好一番酝酿才终于开口，结果立马就被突然出现的巴迪冈迪打断，美其名曰王族就是要在聚会最能让人大吃一惊的时候登场。说完后爽朗一笑，鲁迪也不甚在意，接着刚刚的话说，总之就是宣告自己将与希路飞结婚。说着说着就觉得这些话太生硬了，巴迪冈迪是一点也不见外，说那么多客套话干啥？反正你们俩相爱，并且想得到大家的认可，对吧？事实的确如此，大家也都心知肚明。鲁迪便不再废
废话，直接邀请大家举杯相庆。愉快的婚宴终于要开始了，大家度过了快乐的一天之后，艾丽尔要告辞了。离开之前，他问希路菲，鲁迪和这个家跟他想象中的相比起来如何？希路菲毫不犹豫的回答，比他理想中的更棒，而且这里还有澡堂呢。两人唠了几句之后，其他人也相继过来送祝福了。最后静香也不得不过来说了句恭喜。在他正准备转身离开的时候，被希路菲给叫住了。希路菲一直很在意静香当初说和鲁迪是同乡的事情。据他所知，鲁迪从小就跟自己一起长大呀。静香不想说出鲁迪的真实身份，于是撒谎告诉希路菲，只是因为他也会说那个语言，让自己误会了而已。接着克里夫上来以信徒的身份为他们送上了祝词，艾丽娜当然也要祝福这对新人，可话还没说完，他就忍不住泣不成声了。希路菲冷静地问了一句，难道艾丽娜小姐就是我的奶奶吗？好家伙，这是什么混乱的关系？我兄弟的老婆竟是我老婆的奶奶？其实希路菲早就有所怀疑了，他爸曾经说过，他奶曾经是保罗的同伴。艾丽娜下意识否认，毕竟自己的名声不太好，但事实上就是因为他的名声，希路菲的父亲才被逐出了大森林。事已至此，艾丽娜再也说不出否认的话。鲁迪也很震惊，他之前确实发现希路菲做的吊坠和艾丽娜的完全一样，却没往这方面想。不过他很快冷静下来，让克里夫带艾丽娜上2楼的房间休息。上楼之前，艾丽娜语无伦次地告诉鲁迪，虽然自己是这个样子，可希路菲绝对是个好孩子，生怕鲁迪会嫌弃自己的孙女。鲁迪赶紧向他保证，自己绝不会因为他而和希路菲分开的。接着又开了句玩笑，让艾丽娜放松心情。吃饱喝足的大家相继跟鲁迪告辞离开。鲁迪和希路菲手拉手目送他们回去，发现艾丽尔公主还没有要走的意思，鲁迪就先带希路菲上楼找艾丽娜了。他的心情已经平复了下来，两个男人出来让祖孙俩能好好聊一聊。下楼的时候，艾丽尔看起来也要走了，但是听说希路菲不在，突然向鲁迪提出请求，想跟他和陆克进行决斗，来一场不用魔术剑与剑之间的战斗。鲁迪虽然不解，却也无法拒绝，毕竟这可是自己老婆的上司。看两人都目光坚定地望着自己，鲁迪只能硬着头皮走了下去。随着公主一声令下，两人同时握着剑冲向了对方。擦肩而过之后，竟是陆克的手被狠狠击打了一下，连剑都飞了出去。但他不甘心的又拔出剑折返回去，却再次被鲁迪击倒。这次鲁迪不给他再次站起来的机会，公主也宣布到此结束。陆克气恼地捶了下地面，艾丽尔则冷静地让部下给他用治愈魔术。经此一战，陆克仿佛放下了什么执念，可以放心地将希路菲交给鲁迪了。不过鲁迪还是很好奇这场决斗的理由是什么。艾丽尔替陆克回答了，只是因为他们都很喜欢希路菲，正因为是生死与共的同伴，所以他们也都有自己的顾虑。鲁迪也听明白了，大概是在测试能不能将希路菲交给自己吧。艾丽尔总有一天要回到自己的国家争夺王位的，要么成王，要么成灰，但他并不希望把希路菲也卷进来。虽然希路菲本人或许并不是那么想的，可是等他有了孩子之后，或许想法就会改变。就算没有，艾丽尔也希望鲁迪能阻止他。话虽然这么说，鲁迪自己都还欠着公主人情呢，他根本没有立场阻止，甚至还想跟过去帮艾丽尔一把。当然，如果鲁迪没有照顾好希路菲，艾丽尔和陆克可是会回来把他夺走的。送走艾丽尔他们之后，希路菲和艾丽娜也聊完了。现在祖孙俩相谈甚欢。当年艾丽娜因为诅咒和本性惹了不少麻烦，所以生下孩子后也不会告诉对方自己的名字，等照顾到孩子长大成人后便会断绝关系，而且希望他看到希路菲的第一眼就知道这一孩子是自己的后代，却没有挑明，生怕希路菲因为自己的名声而受到嫌弃。结果看到幸福的希路菲后却不能自已。鲁迪则很好奇克里夫是咋想的，毕竟自己喜欢的人居然连孙子辈都有了。没想到克里夫更爱了，他心疼艾丽娜的遭遇，下定决心一定要把她的诅咒治好，还希望鲁迪能助自己一臂之力，让自己深爱并且也深爱着自己的女性幸福。鲁迪自然是当仁不让，毕竟艾丽娜现在也是自己的奶奶了。两人就进行了一次男子汉的握手，把奶奶和后爷送走后，新婚小夫妻终于能过上2人世界了。希路菲告诉鲁迪，自己想把头发留长，想加油让鲁迪能一直喜欢自己啊。说完后，两人手拉手回到了他们的婚房。鲁迪和希路菲刚新婚不久，保罗的信就寄过来了。保罗他们已经准备前往贝卡利特大陆营救鲁迪的母亲塞尼斯。贝卡利特大陆比较危险，保罗不想让2个女儿跟着一起去，就想先送到鲁迪这里。可是让2个女孩子自己过来同样不安全。没想到刚好在这时，保罗和某人重逢了。那人主动表示可以做孩子们的护卫，现在正在带艾夏和诺伦往鲁迪这边赶。除了这些正事儿以外，保罗还说了2个孩子的性格。艾夏是女仆莉莉亚生的女儿，性格比
较机灵早熟。诺伦是塞尼斯生的，是鲁迪同父同母的亲妹妹，跟哥哥却截然相反，性格很内向，还讨厌鲁迪，跟艾萨的关系也不太好，可能需要鲁迪多费点心。保罗的信中满是歉意，让鲁迪觉得自己被父亲给依赖了，当然得好好照顾两个可爱的妹妹。这件事还得跟西路飞商量一下。西路飞自然没什么意见，继续转身切菜准备料理。整个家在小两口的努力下变得非常有烟火气。鲁迪感觉自己被幸福包围了，这一切还要多亏西路飞，所以他忍不住问西路飞有没有什么想要的东西。西路飞就提出了鲁迪在入学考试时用过的那个魔法。晚饭过后，两人就开始互相教学了。鲁迪教西路飞乱魔，西路飞教鲁迪治愈魔法。结果西路飞是天赋型选手，他手到擒来的治愈魔术，鲁迪却怎么也学不会，因为他不知道被魔术影响的一方的感受，这种事情没办法勉强，鲁迪只好就此作罢。西路飞同样不擅长鲁迪的攻击魔法，看着西路飞努力的样子，鲁迪突然问了一句：我们生的孩子也会有魔术的才能吗？西路飞瞬间羞红了脸。不过长耳族很难怀孕，西路飞也早已做好了鲁迪会娶小妾的心理准备。鲁迪当场否认了，他喜欢西路飞和他能否生孩子没有关系。而在学校里，鲁迪还在继续着和静香的大业，这是他们耗费了1个月才画出来的魔法阵，如果成功召唤出异世界物品，就能进入下一阶段了，可以说是静香2年来的集大成之作。他迫不及待让鲁迪往里面注入魔力，看看成果。然而鲁迪一开始注入就察觉了不对劲儿，总感觉魔法阵的发光方式好像有些迟缓。果然很快魔力就漏气了。静香呆愣地看着那处短路的地方，这不仅是法阵的破坏，更是静香希望的破灭。他沉默地坐回去，长长叹了口气，让鲁迪先回去。鲁迪知道这种时候他不希望被打扰，就一个人离开了。刚走到楼梯，就听见一声嘶吼，连忙回去查看情况，发现一向沉着的静香居然在发疯，将研究室能砸的东西全砸了之后，又拼命捶墙，嘴里还喊着回不去回不去。好不容易平静下来，却一脸菜色。鲁迪只好背着他去医务室，在路上碰到了扎诺巴，怪力王子将静香接了过去。静香的身体没什么大碍，就是疲劳过度，再加上一下子情绪太激动，毕竟是老乡，鲁迪就想把他接回自己家住一段时间。征得西路飞同意后，让扎诺巴帮忙搬运七星，自己则抱起了小朱莉。扎诺巴把朱莉照顾得很好，现在也基本上没有交流障碍了，还说跟扎诺巴一起吃好吃的饭很开心。鲁迪也希望静香能好好吃饭。回去之后，西路飞给静香用了治愈魔法，在她睡着后给她换衣服，还发现了一把短剑。两人是生怕静香会想不开，赶紧把短剑没收。扎诺巴同样也很担心鲁迪的状态，因为他露出了和静香相同的表情。鲁迪解释，只是因为他也曾那样毫无干劲，将自己封闭起来过罢了，所以他很能理解静香的感受。静香醒来后还是那副半死不活的模样，鲁迪想尽办法让他开口，他都无动于衷，直到鲁迪要离开了，才说起魔法阵的事情。魔法阵类似于电路板，需要将多个模式的回路组合到一起，可就是有那样一个点，无论怎样回路都串联不到一起，在物理层面是行不通的。这也就意味着静香永远都不可能回家了。鲁迪不知道该如何安慰静香，只能把大家都召集过来，将静香的问题通俗易懂的说一遍，看看其他人有没有什么想法。可惜连魔术天才克里夫都没办法，反倒是完全不懂魔术的扎诺巴提出了一个天才想法，改成多重构造不就行了吗？原来他正在研究的自动人偶就是组合了多套魔法阵来达成一个效果的。克里夫看了一下那个人偶，瞬间就被制作者天才的构想折服了。魔法阵居然真的可以不是平面，而是立体的，如果不全部凑齐就没法动起来，但是哪怕断了也还能动。克里夫迫不及待想知道这个原理是什么，鲁迪则只想知道如果能研究透这个人偶，对静香的转移法阵能否有作用。克里夫回答有这个可能性，于是众人就开始研究了起来。有成果后，立刻把静香叫来，给他看了3个简易的魔法阵各重合一部分的效果图。原本双目无光的静香抬头看了一眼，瞬间就激动了起来，瓶颈被打开了，原来还可以这样啊，只要层层堆叠的话，多大的魔法阵都能画出来。静香立刻就沉浸在了新的构想中，这次还有魔术天才克里夫从旁协助，其他人也都力所能及的帮忙。最终他们完成了新的多重法阵，鲁迪再一次注入魔力，法阵从最底下那层开始相继亮了起来，紧接着正中央爆发出强烈光芒，一个保特瓶出现了。这不是这个世界的产物，说明他们真的成功了，这一下就可以进入下一阶段了。只要深入研究这个原理，不管是什么都能召唤出来。重新恢复精力的静香不好意思地向鲁迪道谢，算是欠他一个人情。静香还自掏腰包举办了一场宴会，感谢大家。在这
这个举目无亲的世界里，也算是多了一段难忘又快乐的经历。一段时间后，艾夏和诺伦终于抵达了鲁迪的家里。鲁迪万万没想到，护送他们的居然是自己的老熟人瑞杰·路德。两人聊了一下各自的经历，路德还聊到了鲁迪的师傅洛奇西，他又问爱丽丝怎么样了。鲁迪的心情有些沉重，爱丽丝在他们缠绵过后的那个早上不辞而别了。路德却觉得爱丽丝这么做绝不是因为讨厌鲁迪。话虽如此，鲁迪也的的确确因为爱丽丝的事情痛苦了3年，还要多亏希路菲拯救了他。不过事到如今，想这些也没用了。得知路德很快又要离开，鲁迪难免露出寂寞的神情。路德安慰他，自己还会回来的。爱丽丝的离开说不定也有什么不好说出来的理由，要是之后能遇见，他会和他谈谈的。第二天一大早，鲁迪从温香软玉中醒来后，路德已经准备离开了，就在门口遇到了巴迪冈迪，两人一副剑拔弩张的样子。看到鲁迪出来，巴迪冈迪只留下了一句是这么回事啊，就转身走了。两人都是从拉普拉斯战役活到现在的，一看就曾经有过什么故事，但路德不肯透露，只说不会跟那家伙起争执。鲁迪则邀请路德留下来吃顿早饭再走。和和美美的早餐结束后，大家一起送别路德，就连不善言辞的诺伦也上前了，甚至请求路德带自己一起离开。毕竟比起讨厌的哥哥和烦人的妹妹，他更喜欢和温柔的路德待在一起。路德就告诉诺伦，今后不能再依赖他了，而是要依赖鲁迪乌斯。一听到这个，诺伦可就不乐意了。鲁迪那家伙凭什么不仅对爸爸恶语相向，就连身边的女人也和上次见面的时候不一样了。鲁迪无法反驳。路德告诉诺伦，他的哥哥不是他想的那种人，然后拜托希洛菲好好照顾鲁迪和2个小姑娘，迎着朝阳渐行渐远。等路德离开后，鲁迪就开始和2个妹妹联络感情了。艾夏很懂事，对鲁迪也没偏见，还拿出了保罗托他们带过来的一箱珠宝和一封信。保罗希望鲁迪能送2个妹妹去上学，艾夏却不愿意，她觉得在学校已经没有东西可以学了，只想在家里照顾哥哥，做这个家的小女仆。鲁迪便让2人先去接受一下魔法大学的入学测验，根据测验结果来判断。诺伦不太擅长魔法，不想去。鲁迪表示没关系，那所学校只要有钱，任何人都能读。一下子就踩到了诺伦的雷点，他可没有想上学到那种地步。艾夏觉得他对哥哥的语气太冲，摆出一副小大人的姿态教育他，还说要怪也得怪他不会读书。诺伦哑口无言，留下一句我去考行了吧，就离开了。鲁迪则教育艾夏不能那么说诺伦，就算诺伦成绩不好，也有在用自己的方式努力。晚上，鲁迪和希路菲聊了下2个孩子的教育问题。艾夏其实还好，一看就是个聪明孩子，就算不去学校，应该也能过得很好。诺伦就不一样了，路德走后，他就显得很不安的样子，两人大概需要花费更多精力去照顾他。几天后，测验结果出来了，艾夏直接考了个满分回来，证明自己根本不用去学校。鲁迪也只能同意他留在家里当女仆。诺伦的成绩也的确不怎么样，鲁迪柔声细语问他想进入哪个学科，并且建议他先找点想做的事情。没想到诺伦一上来就说想去住宿舍，没等鲁迪发话，艾夏就激动的反对了，因为父亲说过要和哥哥一起生活，但这可是诺伦鼓起勇气提出的要求。鲁迪觉得应该鼓励一下妹妹，而且说不定距离产生美呢。怀抱着讨厌的心情住在一起，诺伦只会越来越不喜欢他们。鲁迪就同意了，这下艾夏彻底破防了。凭什么诺伦考得那么差，哥哥还听他的任性要求，而自己努力考满分才能实现心愿？他带着哭腔问鲁迪，哥哥偏心诺伦是因为艾夏的妈妈是小妾吗？他的妈妈和诺伦的奶奶都是这么说的，怪不得艾夏从小就那么懂事。鲁迪赶紧哄着妹妹，表示自己从来没有把莉莉娅当小妾，他和诺伦都是自己真实的妹妹。艾夏这才不情不愿的点头。很快，诺伦就要去魔法学校了，鲁迪像个正经兄长一样告诫了他，并且提出要求，最少10天要回一次这个家，因为兄长会担心啊。诺伦也答应了，可他在学校过得似乎也不太好。鲁迪每次见到他都是形单影只的，入学1个月了，连朋友都没有交到。2个瘦娘小跟班看老大不太开心的样子，就特意为他准备了礼物，将袋子留给鲁迪就离开了，嘱咐他找个没人的地方再打开。鲁迪正找着呢，就先被陆克找上门来，让他来学生会一趟。艾丽尔和希路菲都在那里等着，希路菲更是一脸震惊。艾丽尔率先开口说，最近女生宿舍的女孩子们怨声载道，尤其是长相清秀、胸部偏小的女生。鲁迪担心诺伦也被卷入，赶紧表示有什么需要帮忙的，自己一定帮。结果听到艾丽尔调查得出的结论是有人强迫那些女生当场脱下贴身衣物，鲁迪顿觉不妙，看着脚边的包和2个笨蛋跟班当时的表情，大概就知道是怎么回事了，吓得赶紧一口气解释完，总之跟他是绝对没有关系，更何况他跟希路菲刚结婚，怎么可能这么欲求不满呢？希路菲这才放松了，他还以为是自己没办法满足鲁迪呢。艾丽尔看到新婚小夫妻这么和谐，也是欣慰的，结果包包表示会还
还给失主。鲁迪也保证会教育2个小跟班。几人离开学生会后，碰到了左顾右盼的诺伦，原来是找不到教室了。身为学生会长的艾丽尔就让陆克带他过去。之后鲁迪在教育小跟班的时候又被诺伦撞上，两人一看这小屁孩对自家老大这么不客气，就上火。鲁迪语气和善地告诉他们，那孩子可是自己的妹妹。然而诺伦的宿舍生活过得一点都不快乐，这天甚至连课都没去上。鲁迪和诺伦不愧是亲兄妹，前世的鲁迪经历了很长一段黑暗、痛苦、闭门不出的时光，现在诺伦也陷入了同样的困境，躲在宿舍里不肯出来。鲁迪听说后，立马带着2个小跟班，气冲冲地来到诺伦本应该去上课的教室，一上来就是兴师问罪。他在这所学校还是挺出名的，说了那个不来上课的女生是他的妹妹之后，鲁迪直接当着所有人的面下定论，能导致拒绝诺伦上学的理由无外乎那么几种。始作俑者肯定也在这间教室。他环顾台下的众学生，试图从他们的脸上看到害怕或者不屑，从而确定究竟哪个才是害自己妹妹陷入痛苦的凶手。嘴上说着愿意主动承认的人，只要肯赔礼道歉就好，实际上心里想的是，等那人承认的瞬间，自己就会把他碎尸万段。甚至冷眼旁观也是罪过。学生们面面相觑，终于有一个女生主动举手，鲁迪和善的目光立刻移过去，吓得人家都不敢说话了。女孩战战兢兢地说自己之前跟诺伦说过几句话，因为听说过鲁迪学长的事情，又看诺伦似乎平平无奇，就感慨了一句，你跟你哥哥真是不一样呢。然后诺伦就特别生气。听到这里，老师也想起了一件事，前几天诺伦的作业完成度稍有不足，他就提醒诺伦要向他哥哥学习。小姑娘也是一副委屈要哭的表情。紧接着其他同学也纷纷说了相似的情况。这一下鲁迪破大防了，转了一圈，原来是他的问题。诺伦本来就经常被迫和艾夏比较，现在进了学校，比较的对象又变成了他这个最讨厌的哥哥，难怪会闭门不出。这时基路菲听说的事情也过来了，老婆和兽娘小跟班一起安慰，鲁迪的心情总算好了一些。接下来就是考虑怎么解开诺伦的心结，让他从房间里出来。如果放任不管的话，诺伦肯定会变成前世的他那样，就此与世隔绝，变成真正污浊不堪的废物。身为哥哥，又怎么能眼睁睁看着妹妹那样子？那么首先得能和诺伦面对面交流。基路菲他们都敲不开诺伦的宿舍门，还得鲁迪这个哥哥来。于是当天晚上，基路菲就拜托学院里最受尊敬的艾丽尔公主去食堂演讲，引开了女生宿舍学生们的注意。鲁迪趁机潜入了女生宿舍，2个兽娘在里面接应，将鲁迪藏进床单被褥里，推到诺伦的宿舍门口。接下来就是鲁迪的任务了，诺伦自然也不会给哥哥开门。恍惚之间，鲁迪听到了一声熟悉的别进来，推开门一看，里面是前世的他自己，同样也是现在的诺伦。鲁迪没有直接和诺伦面对面，而是停在了帘子外。他想起来自己闭门不出的时候，他的大哥也曾进来跟他讲了一大堆的大道理，发现他根本听不进去，也不强求，那至少和大哥一起出去吃顿饭吧。但鲁迪依旧嗤之以鼻，且无动于衷，固执的认定大哥怎么可能会对他感同身受。结果现在反倒是他跟大哥感同身受了。那之后大哥就没来找过他，他也彻底坠入了地狱。所以鲁迪不能放着诺伦不管，可是究竟该怎么做才好？其实诺伦对鲁迪的坏印象完全是因为第一次见到他时，他就正在殴打诺伦很敬仰的父亲，诺伦就直接冲出去将他推开，心中更是无法接受这种人是他的家人。第二次见面就是来这里的第一天，鲁迪喝了烂醉，背着西路飞回家，还笑得一脸幸福。与此同时，爸爸还在拼命寻找着妈妈。诺伦不知道这人还有什么资格对父亲不满，但他只能小心翼翼，不敢惹他生气，怕他把自己丢出去。后来诺伦鼓起勇气说想住宿舍，鲁迪没多犹豫就同意了。本来是担心诺伦在家里住得不自在，却反被误会是把他当成了累赘，这让诺伦更加确信自己不受这位哥哥的喜欢。去了学校之后，所有人都在问他哥哥的事情，所有人都鼓励他向哥哥看齐。诺伦本以为逃离那个家就能躲开讨厌的鲁迪，然而鲁迪就像影子一样，始终在周围人的口中心中。为了逃避这些鲁迪的影子，诺伦干脆闭门不出。半夜醒来的时候，感觉到胃里一阵绞痛，即便如此他都没有拉开过那个帘子。诺伦又想起来父亲曾经告诉自己，鲁迪他也是很难受的呀。那时候他不懂这句话是什么意思，现在却能多少理解一点了。因为学校里大家都在称赞鲁迪，诺伦也忍不住怀疑，会不会这个哥哥跟自己想的不太一样。可如果真是那样的话，他要怎么办呢？爸爸当初是怎么跟他和好的呢？诺伦什么都不知道，更不知道该做些什么。在路德护送他们去鲁迪那里的时候，路德也曾告诉过诺伦，他的哥哥是一位坚强、聪慧且值得尊敬的战士。这时诺伦听到了外面的声音，和鲁迪几乎同时开口。鲁迪一上来就是一句对不起。他知道诺伦过来之后一直很痛苦，始作俑者却是自己这位哥哥。鲁迪坦诚他也不知道怎么办才好，声音带着哭腔。诺伦拉开了帘子，那一瞬间
边似乎还看到了父亲的身影。鲁迪说他不会离开，会好好面对他，只希望妹妹能让自己留下来。诺伦的眼泪夺眶而出，至此他终于明白为什么爸爸和路德都那么欣赏这个哥哥了。他扑在鲁迪怀里，将委屈全部宣泄了出来。第二天就恢复正常去上课了，而且还变得开朗了许多，都能主动跟鲁迪和希路菲打招呼了。鲁迪也不知道诺伦是怎么想通的，不过如果自己当初也能像诺伦一样的话。突然希路菲喊了声他的名字，鲁迪立刻清醒过来，别去想那么多了，过去不会改变，他要做的是正视当下，迈向未来。当然如果静香哪天能回去的话，就托他给大哥带个话，当初真的很抱歉，还有谢谢你。兄妹和好之后，鲁迪展开了新的计划，那就是撰写彻底揭露斯佩路德族过去的传记，帮路德先生证明。诺伦听说后主动提出要帮忙，因为路德之前跟他讲过很多以前的故事，他也很敬佩路德，兄妹俩的感情也越来越好了。结果另一个妹妹艾夏又出问题了，艾夏这几天总是欲言又止的，鲁迪就让她有话直说，而艾夏的要求就是付她薪水，毕竟不能让人家白白做小女仆吧。拿到薪水的艾夏迫不及待的去买了几个花盆，她在旅行途中收集了一些花的种子，想把它们给种了。至于土壤什么的，如果哥哥能用魔术做给他就更好了呢。鲁迪根本抵不住撒娇妹妹的请求，路过一家饰品店的时候，又想给希路菲买个饰品，艾夏又撒娇说她这个妹妹也想要宠爱，可惜这个鲁迪是不会给的，老婆和妹妹怎么能一样呢？接着艾夏又去买蕾丝窗帘，还借用鲁迪的名头跟老板砍价，最后直接半价拿下。这砍价功夫让鲁迪震惊，回去后艾夏把新窗帘挂上，整个人都美滋滋的。鲁迪在静香那边的工作还要继续，现在静香已经开始研究从以前的世界召唤有机物了，黑板上写的只是召唤物的顺序，要召唤的物体会逐渐接近人类，然后再精准的送回日本。为了研究如何附加条件，静香还得再去见一次那个召唤术权威。不过在那之前，他先把报酬给了鲁迪，是灯之精灵的召唤魔法阵，能发出明亮的光芒，并跟随着术者，这就是那位大佬原创的。鲁迪一听连魔术工会的都不知道，立马好好收了起来。静香还答应他，如果下个实验成功的话，自己会给他更厉害的东西。另一边，詹诺巴也终于用自己的方法做出了一个模型，并且把它送给了朱莉。这里除了他们以外，还有个金杰，是之前和路德一起送鲁迪的妹妹回来的，干脆留在这里继续照顾詹诺巴，还帮忙教导了朱莉的礼仪。现在三人看起来就像一家三口。克里夫那边对艾丽娜身上的诅咒的研究也有了些进展，可以从外部输送魔力和体内的魔力互相抵消，虽然无法完全抑制，却能做到把期限往后延长好几倍。不过也有个问题，那就是需要搭配这个魔导具一起使用，但是魔导具消耗的魔力太多了，别说艾丽娜，就连克里夫的魔力都无法撑超过1个小时，每天能实验的次数有限，而鲁迪的魔力多，所以克里夫就想请他帮忙，毕竟是自己老婆的奶奶和后爷，鲁迪自然是义不容辞。不得不说，鲁迪现在的小日子过得是真不错，又没有麻烦找上门，还能天天跟老婆腻歪，学校的一群朋友也很好，两个妹妹也乖巧，简直就是人生赢家，每天都过得充实又幸福。可惜这样的日子并没有持续多久，这天他晨练完回到家中，发现艾莎和希路菲都是一脸严肃，希路菲扭扭捏捏的过来告诉他自己怀孕了，鲁迪高兴的都不知道说什么了，迫不及待的摸了摸老婆的肚子，被艾莎提醒才意识到自己要说点啥，想到和希路菲从相识以来的点点滴滴，一句谢谢你脱口而出，接着就是直接幸福到落泪，两人也情不自禁的深吻。一旁的艾莎咳咳了2声，提醒哥哥为了夫人着想，也能忍耐住。晚上诺伦回来后也知道了这个消息，而艾莎已经把该做的事情和该通知的人全都搞到位了。诺伦虽然心里有点不是滋味，却也没有说什么，大家一起准备大餐庆祝。这个好消息自然也要写信告诉保罗，保罗很喜欢孩子，肯定也会很高兴吧。结果几天后，他们先收到了基斯的来信，只有一句话：塞尼斯难以救出，请求支援。晚上人神久违的入了鲁迪的梦，鲁迪质问他这是怎么回事。之前是他告诉鲁迪，如果他去贝卡利特大陆就会后悔，那现在怎么办？不去的话他会更后悔。人神的性格还是那么恶劣，说什么也不肯透露别的消息。鲁迪过了1年半的学校生活，两个妹妹花了1年的时间到这里，毫无疑问是错过了吧。所以现在也是一样的，如果鲁迪去了贝卡利特大陆，那他和希路菲的小孩怎么办？还是说把希路菲留下，所有事情都让他一个人面对？无论选择哪个，鲁迪都会后悔。人神又加了一把火，告诉他如果他去了，那就会错过巨大的机遇，所以还是不要去比较好。鲁迪听到后直接开摆，说说你的建议吧。而人神的建议就是等待下个发情期，那时候2个兽娘会来诱惑他，只要跟其中一个发生关系，他就会更加幸福。鲁迪气得对着人神破口大骂，他可是已经决定要为希路菲守贞了啊！再次醒来后，面对的就是希路菲担忧的
眼神。鲁迪回忆着人神说的话，去贝卡利特大陆最快也得1年，去还是不去？希路菲知道他担心自己，主动表示可以不用太在意他。这句话让鲁迪下定了决心，握住希路菲的手，保证他不会去的。之后还在照常生活着，并且把这件事告诉了艾丽娜。艾丽娜毫不犹豫地决定和克里夫分手，然后立马赶去救塞尼斯。其实也怀着不想拖累克里夫的心思，毕竟那孩子可是有教皇之才，父母的好友都毫不犹豫要去了。鲁迪又陷入了纠结，自己这个亲儿子真的要眼睁睁看着吗？他又去问了扎诺巴，扎诺巴说了一句，即便父亲没有看着，孩子也会诞生，所以如果他感到不放心，那就应该要去，在此期间自己会保护夫人的。晚上鲁迪还在沉思，一直沉思到第2天凌晨，万万没想到诺伦背着大包行李出门了，结果刚下楼梯就摔趴在地。诺伦很弱小，所以他就更不理解了，哥哥明明那么强大，为什么不去救妈妈？他说着说着就哭了起来，妹妹的眼泪让鲁迪改变了决定。对呀，他有能力，为什么不去呢？他将妹妹抱在怀里，下定了决心，我要去帮助家人。